兄弟们，明天就是10月1号国庆节了，我现在打个的帮你们去虹桥火车站探探那边的情况，看看今天的人流量到底怎么样。Hello， 兄弟们，我是不想上班不想啃老的汤尼菜啊。高架这边还可以哦，堵了10来分钟就到火车站的进口这边了。外面这边看上去还可以啊，好像和平常周末的时候也差不多的人流量，但是到了里面情况可就说不定了。这里就是上海虹桥火车站了，每分钟有3200人从这里出发或者抵达。今天这个长三角最大的铁路枢纽迎来了史诗级的人潮，单日发送旅客达到25.9万人次，相当于把整个纽约地铁系统搬进了这座32万平方米的超级空间。包括兵哥哥他们也都出来站岗执勤了。看着乌泱泱的那么多人，感觉只有5·1、11和春运的前一天，上海的这些车站啊才是这个城市最热闹的地方。但真正的战场在车站外，虹桥枢纽日均3000班次的地铁、2000班次的公交、1.2万辆的网约车啊在此交汇。此刻停车场的周转率比春运还要高40%。最绝的是啊，有些旅客提前3天就入住了旁边的虹桥天地，就为抢到次日进站的黄金车位。这里啊还有铁道部门寄出的黑科技 AI 的摄像头，每秒分析2000张人脸，可以精准预读。当我们还在吐槽车站人挤人时，虹桥站正在书写着惊人的数据，单日啊可以消耗2.5吨的矿泉水，产生50吨的垃圾，发送1.2亿条消息。但这些数字的背后是14亿人用脚步丈量的团圆渴望。等到下次啊，当你在抱怨挤成沙丁鱼时，请记住，这里可以说得上是上海最沸腾的血管，每个毛孔啊都涌动着家的温度。